真可怕。来，做猫战斗，三加零战斗路，拍拍拍！这位鳄鱼先生下得很快哦，快死我了！我要好小心拿好我的滑鼠，千万不要手滑了。深根，深根。好，时间差不多，不会差太多，应该还行。好，骑士飘，骑士翻到正位置，正位。骑士翻到正位，然后飘个王，以免被他做坏事，是吧？进，悄悄。好的，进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好，我的录影机突然给我说没电，看来我该休息了。好。录音机没电，突然没电，中途没电，吓我一跳，但是还要过得去是吧？没事没事没事，这个没事。回车，怎么回事呢？没事，可以炸吗？好想炸！我现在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可以炸他耶，有资格的炸他，能不能炸？他闪过来叫我炸他吗？我好想炸他！哎，他是不是出事了？我是不是一炸，他是不是瞬间被炸穿了？这位二三先生，他是不是瞬间被我炸穿了？好像是这么回事哦。我直接一炸，是不是瞬间炸穿？然后再把骑乘皇后补位过来，补进去。等一下哦，可以杀骑们看一下，敲将。算了，没事就不要做坏事，没事，多个王前兵就够了，不要贪心，不要贪心，要冷静。主播冷静，多王前兵就够喽，不要心急。多个王前兵就够喽，不要心急，主播别心急，多个王前兵就够了，千万不要心急哦，主播。主播不要心急，给个签字，主播不错吧？城堡看着底线，对手想毁棋，绝对不给他毁棋，是吧？那他快认了吧，不要影响我的好心情。来吧，对手快认了，紧张紧张。应该是认的，还该是不认？他不认，不认他，还不认。还不认，把你后换了，认不认？哎呦，不认，来，不认，我就把你保，直接连过来好了，连过来抓他。还不认，主包，你还不认吗？主包，准备抓掉你这个没根，嘿嘿，是吧？硬抓如何？将军，敲掉，敲掉，来，将军，抓得直，主包，认了吧？不认，不认我欠子，主包，认了吗？换掉，认不认？不认飘，有戏吗？没戏，没戏。这个兵碰一个，没事啊，碰你又不会出事，你骗我，我将军抓双，你骗我，你还要战斗，不要性急，我要冷静，先飘王，然后将军，然后就跟着你的骑士，让你骑士被跟着，不要乱动，你就乖乖被我跟着。他还不认，还不认。好了，加一个，
下一个，摸个冰，冷不冷？下一个，摸个冰，冷不冷？下一个，冲个冰，冷不冷？抓个骑士，回撤抓个骑士，冲个冰，碰个骑士，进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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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干嘛？我干嘛？加一个。我刚才是不是手滑了？手大滑，没事。手大滑，进王兵，等赢棋是吧？十八，主播认了吧。来，我们快速来看一下，在这盘对局，双方走的就是标准的王前兵对上皮尔斯防御。而皮尔斯防御，黑方的计划十之八九准备就要配起堡垒主教，可能试着转成古印度的结构。但是你们各位看看这个开局百科，在这个开局百科中，黑方这个计划，白方多半的选择就是出骑士，出个骑士护个兵是吧？这也是大师们最常见的计划，然后继续复活两只正骑士。未来黑方可能就会试着配置堡垒，白方可能就正常的复活武器。然而我对这个计划，我所采用的就不是书本计划，而是专属我对付皮尔斯的非常棒的方案。而这个方案各位铁粉们应该都能铭记在心，就是我准备就要架起主教支援兵，然后试着先强壮中心兵，然后再试着飞起三支中心兵。各位，尽管这个局面电脑引擎给军事，但是对于黑方的人类来说，白方准备就要率先发动进攻，被攻方犯错几率绝对比攻击方高很多，所以这也是我对黑方皮尔斯的主要计划，率先发动进攻，让黑方在王乙感受到压力，而实战也就真的这样子演化的。就算对手等级分二三四四也是一样，对手试着挑战我的中心，我直接进行交换，交换完之后，我白方就亮开 F 线的。一旦我亮开 F 线之后，未来很多人就要开始配合这只城堡，试着攻击黑方王乙了。我们来加快看实战对局，你们各位都有印象，对手试着想要撼动我的中心，邀请我交换，但是一旦他继续撼动，我全家的武器都要往他王乙迈进。各位，这只还有这只，全部都要往他王乙家迈进是吧？而实战对局，他在被我攻击的压力之下，现在双方都还没有损失任何东西的情况下，我的对手已经给我一分优势了是吧？我还没有获得东西，光是武器效率就已经有一分的优势，黑方感到压力山大，在压力之下他想要赶紧交换武器，但是这个交换注定他损失惨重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一旦交换，我的 F 线开了， F 线开了，所有计划全部实现，城堡一摁是吧？黑方王前瞬间开花，就算实战他后来拿回了一只白方兵，但是黑方王太痛苦了。我们加快看就能发现，在这里黑方的王前空洞严重的暴露出来是吧？这个空洞太危险的，以至于他这边就算选择用后吃，各位，就算他选择用后吃，白方很简单，简单什么呢？不管走什么都是优势，就好比像这步简单牵制主教护个宝宝，牵制这个宝，各位你们看这个局面是不是超级无敌优了？所以在这里黑方王前空洞啊，白方不管有没有这个牵制的城堡，
黑方都插翅难飞了。然而黑方以为这个是大失误，其实并不是，因为你在我这个计划中你完全掌握不到进水，让我白方王翼撬开。不管你咋做，黑方都是只有被动防守的份的。所以我们加快看实战对决的发现，对手在我王翼强行爆开之后，他只能试着垂死挣扎，没挣扎几回合，也就最后被我简单的瞬间获得无敌超级大优势了，是吧？对手什么都不能做，只能看着我简单无敌优势。最后对手是不是受不了，直接被我杀起了？